男人在海里发现了一只溺水的大闸蟹，它的体重足足有上万斤。小伙刚想上去给做个核酸检测，可谁知被虾哥吧唧就是一个嘴巴子。这时的人们才反应了过来，拿起粪叉就要开干，可被怪物上来就是一个透心凉。面对从背后偷袭的小卡拉咪，只见他一个神龙摆尾，男人瞬间就被抽飞了几百米。司机见状，赶忙抽出了自己的绣花针，对着猛兽的腰子就砍了上去，而斧头却被虾哥弹飞。男人刚想跑，可下一秒。懵逼的船长一脸懵逼，眼看着自己的兄弟被一个个吃掉，却没有一点办法。而就在怪物吃的嘎嘣脆的时候，只见他脚下一滑，吧唧一下掉进了地下室里。看着被拖下去的同伴，船长决定用抽签的方式选出一人独自下去营救。船员们瞬间都变得紧张了起来，而让他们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抽中死签的却是整个船上最强壮的小粉。可他却没有一点害怕的样子，而是不要脸的声称自己抽到的是尚方宝剑，硬是把船长给推到了洞口前。看着眼前这一群墙头草，被逼的船长只好答应独自前往。他带着一把40米的小刀，悄咪咪的来到了地下室。这里到处都是螃蟹吃剩下的残渣。就在这时，暗处的巨兽发现了船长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只见怪物一个加速就冲了上来。幸亏走廊比较窄，这才让船长捡回了一条命。而就在这时，怪兽竟突然举起了只剩半截的尸体，用虾线连接了尸体的大脑，接着竟说出了人话。这只螃蟹可不是一般虾，它先是将人类的尸体举在了空中，然后再用虾线伸进它的身体。死去的船员瞬间就成了螃蟹的代言人。船长发现怪物对去岛国的欲望非常强，于是说可以带他去，但是必须要答应自己的2个条件：第一是不能吃掉自己，第二就是要放过那些发送狗头的观众。接着他又让怪物吐出了一团还没消化完的肉，从里面掏出了一枚纯银的金钥匙。从地下室上来的船长一个猛子就扎进了屋子里，用钥匙打开箱子后拿出了一把手枪。只是瞬间，船长就再次坐回了老大的位置。他把巨蟹的要求告诉了所有船员，可现在的问题是，去往岛国的路上怎样才能稳住每个小时都要吃肉的怪物？下一秒，船长就把目光锁定在了最胖的小粉身上。就这样，小粉也成为了怪物的第一顿饭。接着船长把所有人叫到一起，开始商量起了对策。第一种就是把巨蟹送到最近的岛国，虽然他们自己能活下来，但是岛上的数百万平民就都要被吃光。接着船长对众人说出了第2个方案，就是把怪物骗到另一个荒无人烟的小岛上，虽然能够救下这些无辜的平民，但是他们自己就很有可能被怪物吃掉。船长看到众人没有反应，于是举行了一场不记名的投票。You will privately mark and fold your ballots, then return them to me. 很快结果就被拿了出来，可公布前船长却对众人说，其实他在拿的时候就偷偷做好了记号，所以知道所有人都是怎么选的。It's to me to reveal I have succeeded in ferreting out the cowards in our midst. 听到船长的话，水手们似乎都非常的心虚。接着他拿出手枪，让老白站到了一边。眼前的小伙子害怕的闭上了眼睛，可下一秒。原来是船长为了节省子弹，才让2人站到了一起。可谁知刚吃完肉的巨蟹没一会儿就再次爬了上来，船长急忙下去查看情况，而里面的景象却彻底颠覆了他的认知。巨蟹刚吃下了2吨的肉，可嘴里还是不停的喊着饿。船长仔细一看，我的天呀，地上竟然密密麻麻的全是小螃蟹。原来怪物是因为怀孕需要大量的食物，这才来到船上，要让船长带他去岛国吃掉更多的人，这样才能让自己的虾宝宝活下来。船长安抚怪物说很快就能到，然后就赶忙返回了甲板。可谁知就在晚上，水手们却偷偷拿着武器摸进了楼上的房间，对着熟睡的船长就是一顿乱砍。而就在这时，船长却突然出现在了几人的身后。仅仅过了几秒钟，船长就处理掉了所有人，只有一个年轻的老头因为胆小才活了下来。2人将所有人的尸体全都扔进了里面，这下可把虾宝宝高兴坏了。而就在丢下最后一个船员时，船长却突然对老头说道：“其实，在投票的时候，他根本就没做记号。”接着轻轻一用力，最后一个人也被他给推了下去。Every one of you made an X. 此时的船上只剩下了他和怪物。船长再次来到了地下室，怪物还以为是到站了，拿着行李就要下车，可船长二话不说，拿出长刀就砍在了木桶上，鱼油瞬间就铺满了整个船舱。接着他拿起手枪，抬手就是一枪，火焰瞬间就吞没了整个地下室。船长见状拔腿就跑，发现自己被骗的巨蟹顿时就火冒了3丈，对着船长就冲了上来。就在关键时刻，船长纵身一跃，成功的跳下了渔船。
上了提前准备好的小船上，而巨蟹也和他的虾宝宝们顿时就被大火烤成了海鲜大咖。本以为就这样脱离了危险，而让他没想到的是，此时海里的生物比巨蟹还要恐怖。